小了有点不划算。因为我吃不完，不存在划不划算，我主要是为了看花生，你弄好了点没啥。因为把花生弄大了，这样你裁你少裁点就行，因为我确实吃不了了。给点消息哈，别惊喜，别惊喜，这就不叫面人发了。少整一点，我吃不完。你要把颜色选进去。要把颜色加花一点，少放一点。哎，底下的几个白色太大了，有点浪费。我要一个小小的花就行。好有创意哦！这就完了？没有。没有啊？哦，原咱们里边的花水晶，没像哦。哎，照个相，照个相。你这样，太好看了！一个要点薄一点，主要是再加点红颜色。买一个大莲藕的一个。还在哪里拿出来的？就是啊，这就刚说的。我一直裁薄一点。哎，好有创意哦！这个吃饱不大。棉花糖都吃饱了的话，那么大头哎！这两个它颜色吃几根的棉花，吃几根其他东西都买不到的钱了。那么大的棉花。好了吗？好了。哦，这个这个这个。我3块钱。照个相。啊。 3块钱也不可能。 It's nice. It's really good.